你们知道卡比兽它的绝招是什么吗？睡觉。Snore 就是打呼，跟另外一种说法不叫打呼，叫打鼾睡。所以你果然是够鼾，来，给我鼾的中文。口鼻啦，鼻你个头，打喷嚏的鼻耶，不是啊，鼻干呐、什么口含？你要喊谁？是吧？不是吗？输的，等一下那个青蛙跳200下，跟英文老师比国文。好像可以比。所以卡比兽有没有这样的绝招，叫打鼾跟打呼？卡比兽看起来感觉是怎么样的 ？lazy， 懒懒的，很松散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什么叫 lag？ 就是很松松的这样，哇哟哇哟哇哟。所以 Snorlax 就是卡比兽的样子，肥肥的在那边打呼，然后松松的在那边短哟短哟。你不觉得它像龙猫吗？我们是同一个年代，他们都不懂。哒哒哒哒哒哒。对。